为它确实也不宜再往北了，不然的话，人口越来越密集，森林越来越少，包括农田里面它可取食的农作物是越来越少的。它不像在版纳、在沅江有很多水果，有很多甘蔗，它是可以吃的。所以说，通过这个种种的综合因素分析，我们认为它自己本身来说，可能也再往北不合适。我们人类也不希望它再继续靠北，不然对象群的安全也会造成一定的威胁。